各位大家好，接下来呢，我利用短短的几分钟时间呢，告诉你一个你未来你可以在书写速度上面呢增加80%哦，你的书写速度的时间可以减少80%的一个方法哦。这个方法可以教会你很快的一个速写啊，在中文上。那么学了这个方法，你就可以建立你更专业的形象，接更多的案子，还有你可以节省很多的时间在做笔记，有更多时间念书，尤其对学生朋友。中文数学，其实你说会不会很难？其实不会，只要呢你每天大概利用30分钟的时间，我相信3个月的时间应该可以帮助你把所有中文数学你要写的符号全部写下来。哦，这是没有全部写起来，这是没有问题的。你想我们中文字博大精深，中文化之美，但是呢就是笔画怎么样，有够多的啦。所以常常我们在抄笔记的时候，速度真的就很慢。所以这个方法绝对会帮助到你，哦，绝对会帮助到各位网友。OK。那我接下来很快举几个例子，让你体验到它是有多么的神奇。OK， 我们看到白板上这边哈，白板上这边有几个符号，哦，看起来很奇怪，对不对？好，这几个很奇怪的符号到底在干什么？哦，这是所谓中文速写的符号。那么第一个这个符号呢，哦，以后我举例，好，它会跟这一组中文字词有关系的。哦，怎么说呢？这个符号就代表这个字啊，以后你可以写这个不啊，以后可以用这个方式来代表它，所以以后你就可以这样写，不要，啊，这个代表不，对吧？要，啊，我们要做连写，这个是很快，啊，连在一起写很快嘛，对不对？啊，有没有开始感觉到很厉害的地方，对不对？好，那这个要呢，因为我们还没教啦，啊，以后会教，那你自然会知道。接下来第二个，这个符号也是很奇怪哈，狠狠的一条线，好，那这会跟下面一个字词有关系。好，机车哈，好，写这个机车，它跟这个机有关系，所以以后啊，你只要写机车，你可以这样写，机车，就代表机车，写完了，就一条横线就代表机，好，那这个字的笔画有多多啊？你看这个写下来是差多少时间？有没有？好，接下来这个符号跟什么有关系呢？跟这个史有关系啊，跟这个道有关系。好，以后道路就这样写，道路，一样嘛，这个道笔画很多，我们现在只要一画就解决了。哦，道路，我自己现在是有开了一个行号，自己就是一个小型工作室的负责人。那负责人呢，我们当负责人的，如果各位是负责人啊，当老板的啦，或者是当主管的。或者是一些经理阶级的，或者是你是一个很有上进心的上班族，你呢一定会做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就是呢自我进修、自我投资自己的脑袋。那你要做这个动作之前，大家是不是都会去上一些课？那我个人的特质就是也是很爱学习哈，很爱跟上一些网络上有一些老师他的课。那网络上有很多老师的课，其实，上归上，但是效果当然是看学生嘛。所谓师傅领进门，修行是在个人，所以会有时候衍生出一个状况，就是说，很多学习效果会有点参差。那我个人最大的一个问题跟烦恼，就是说，老师在上面讲课，讲的口沫横飞，可是呢，我们台下当学生的就是也是写得很认真哦，笔记写得很认真。因为现在很多的课程里面，其实他不给你录影，也不给你录音，那呢，甚至呢，你也没办法照相，有些 PPT 啊，你也没办法照相。那这些都禁止的状况下，那我们是不是要做笔记呢？那做笔记一般来讲，我们可能会用电脑打字，但有些打字其实也不快啊。有些年纪比较长的一些学习者，他可能打字也不快。那打字也不快，那是不是或者是说有一些要画画，又需要电脑上做不到，最后还是要做笔记。那你要做笔记的时候，常常我个人也是这样台上的老师讲的口沫横飞，讲的内容也很好，很丰富。但我们台下呢，就一方面要听老师讲课，一方面要理解他。一方面要赶快把理解消化，赶快写下来。就算没有消化完，你也还是要赶快写下来嘛。
啊，不然你会变成说，哎，你今天可能缴了几万块学费，可能回去哎，结果什么都没有，笔记什么都没有，或者写的滴滴答答。那这个困扰其实困扰我很久，因为每次我觉得那个学费哈，如果各位有去上过课都知道，有些网络技术的、网络赚钱的，或是投资理财，甚至心灵励志成长，这一些是不是都需要很认真啊，抄很多笔记嘛？不管你上什么样的课题，你都需要抄笔记。那抄笔记有时候抄一抄，就是上面讲很多，我们下面是来不及书写。那来不及书写，那就会变成说，哎，那我这几万块的学费不就可能浪费掉了嘛？很可惜。或者是生意的很好的 idea 一个点子，或投资理财很好很棒的老师的观念、想法跟逻辑，我们赶快把它写下来。结果呢，哇，可能来不及了。我们写的时候，老师又讲下一章了，那来不及嘛？那来不及，那这样很麻烦。这个学费可能浪费掉，或者是更惨的是，缴了那么多钱，结果你没办法实际应用在你的生意场上，或者是你的职场上。那像有些上班族，我想也是一样的情况。上班族，比如说我们常常，比如说当秘书啦，当助理啦，或你要接单子的一些业务啊，常常坐在办公室，电话一进来，我们是不是需要赶快把对方需要的型号、需要的一些物件或者需要一些资讯，赶快把它写下来。那写下来，你如果对方一直去问你，一直跟你讲，你就一直问对方，一直在那边往往返，就很不专业嘛。写的好像速度太慢，赶不上对方的那个口说的速度，那接案子会给人家一种不专业的形象。或者说我们学生朋友也是一样，学生朋友他常常就是说要老师在讲课这个我记得以前当学生的时候也是一样，老师在讲课，但是我们台下的学生呢，小朋友们他要做笔记，可是做笔记有老师他只负责讲课，他没叫我们做笔记啊，也没叫我们怎么书写速度会加快啊，所以我们也是很困扰，就是写很多笔记回去来得及抄，可能回去写得太乱了也看不懂，那来不及抄就更不用讲了，很多上课的重点或是必考题，就整个怎么样就来不及抄，那这就很浪费我们上课的效率嘛。那至于这样子，我们就觉得，这个学生朋友也会有这个困扰啊，甚至有一些妈妈当家庭主妇喜欢看那个美食节目，有没有？一些什么阿基师啊，他们在讲的时候，我们是也想赶快抄一些，还不错，这个菜烧得不错，我们想把它的配方跟食谱，主持人在介绍的时候，希望把它写下来。那这样子是不是，有些妈妈可能来不及抄啊，好像书写速度不够快啊，或者重点就漏掉了，那这个很多的问题啦。所以变成说，这个很麻烦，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就是说，我自己就想说，那这个方法要怎么解决呢？那我们后来就有研发，不是说研发啦，就是这是不是我们发明的，我们只是去做学习之后，然后在网络上，一整套的课程可以推广给你，让你去看说，以后我们就有一个叫中文速写就是这个课题。我们有中文速写，它有很多的每个中文字啊，有很多的符号。那很多的符号呢，这样子写下来，你的速度呢大概可以节省时间，可以节省80%到90%。如果学了我们这个中文速写之后，你的时间呢可以省很多。好，那我们在上课书写的时候，很快把老师的重点写下来，那你是不是考上一些好的学校、理想的学校，是不是更容易一点？现在很多这个爸爸妈妈很辛苦要让小朋友上大学，那个学费都很贵，尤其私立跟公立的差别就差很多。第一个，你可能可以考上更好的大学，那第二个就是有可能在我们上班族来讲，你可以建立起更专业的形象比如说我们接单接案，拿一些 SOHO 组，甚至当小老板的。跟我一样那就是可能要接单接案子。那接单接案子有委托方，他一定会讲很多资讯嘛，你都要写下来，你才能按照他的资讯去做他要的东西、产品、服务这一些。那你需要这些东西，如果你没有一个很快速的书写，有时候我们接到电话按一接过来，哇，他在讲的东西一大堆啦。为了服务他，就写得越详细越好嘛，不然你赶快再打回去再问他一次。或者他写得很详细很好，但是你来不及书写，还一直跟他往返，一直问，
感觉好像不是很专业。那就不是很专业，那你是不是在这个职场上的专业形象也等于就是没了？哦，比较没那么专业。如果你有更专业形象，我们都知道信任感是等于是这个金矿哦，顾客相信你，他一直就会丢案子给你嘛。那你就是因为你有专业，他才会相信你嘛。所以这个专业形象，这个小小的地方哦，也许可以帮助到你哦，进了而累积了更多的案件进来，那这在你的营收上可能也有很大帮助哦。反正你学了这个中文数学，对你未来这一辈这一生啊，一定我相信一定对你有很大的帮助的。好的，那接下来要怎么解决这个方法？只要你现在要做的，我们会设计一整套的课程啊，在这个会员网里面。那你要做的就是加入我们的会员啊，你可以加入正式会员或者是高阶会员。在正式会员里面呢，你就可以学到全部所有的中文、数学的符号啊，有400多个。那如果你参加高阶的话，那你就会学到更多更快的数学方式啊。虽然正式已经够，但是你要更快，好还要更好，那可以加入我们的高阶会员啊。相信这也是对你一定很有帮助，而且你什么时间都可以看，那你可以随时暂停哦，随时用你闲暇的时间。全部掌控在，像我们就不像在去补习班上课一样那么辛苦嘛。补习班现在很多都很流行线上的教学，所以在补习班你就不用安排那个时间嘛。你可能要上班上课，哪有那么多时间，对不对？你一定要，或者说刚好时间没办法完全配合，那在这个线上会员网就可以帮助你，啊，那你就可以随时知道自己的时间，用你有空的时间去做你想要做的一个学习进度，那这样是对来讲是不是很好的？所以不要迟疑啊，赶快加入目前呢这个方案 ，OK。